好，来，那我们进行下一个案啊、哦。我们今天的协商啊、哦，基本上到五点半了啊、哦。来，来下一个案来。啊，我们介绍大概与会的啊、哦，大概都是同样的啊相关部会的啊的一个代表啊。那么增加劳动部啊，劳动部吴副组长啊，卫福部高副司长，外交部王公使啊，啊，经管会李副处长，海洋委员会。啊，司副处长啊、哦，增专门委员，我增加这几个啊、哦。好，来，那么啊，我们针对第二个案啊、哦，刑事诉讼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啊、哦，那么在啊协商的主题是啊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并案审查委员段立康等18人。委员蔡逸瑜等16人，委员周春明等26人，分别拟具刑事诉讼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还有我们啊，段立康委员等16人拟具刑事诉讼法第121条条文修正草案案。那么院会进入二读，委员许志杰等19人拟具。刑事诉讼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那么上开两案，民进党党团于107年10月16日及12月18日召集协商，未能后至共识啊。那么本案系有关征订限制出境出海专章之规定，那么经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完竣啊，除不予修正增订之提案条文外啊，审查会即通过增订第8章之一章名及5条条文，另外保留2条增订条文及委员所提的修正动议。那么在后续院会进入二读，委员许志杰等提案啊，即增订第8章之一章名及啊7条条文。包含审查会保留至2条条文，并案交付协商，其中增订章名及增订第93条之6、第404条、第416条等3条条文，均与审查案啊审查会通过的案相同哦。所以并案后，我们现在既有章名，还有7条条文，包含内容相同的章名。3条条文及意见不同之4条条文，仍需协商会议讨论确认。啊，进入二读提案与审查案相同的部分，如无修正意见，我们就照审查会的审查结果通过了啊。大家参阅一下协商条文的对照表。那么在审查会里面，我们啊通过总共有。是什么有说吗？我们来过来一下。啊，但是要一起处理的。有个秘书长提醒，速审法。速审法那个是一起有放在一点。速审法有放进来吗？有放在里面，有放在这一点的第3份。资料有放，是这个。好，那么大家有没有拿到这一本？我们。你这里啊，这个协商条文对照表，
有没有谁没有拿到？拿一本给那个柯总烧。来，有了。有没有？有没有？都拿到了哦。好，来，我们从张明啊啊第一序号一啊啊八第八章之一嘛，这是八章之一。那么啊，同审查会通过的张明呢啊，第八章之一限制出境出海。那审查会审查结果也是一样的哦。那许志杰委员进入二读也是一样，所以我们这个就照审查会的审查结果通过，有没有意见？没有。好，那我们哦，第八第序号一就照审查会审查通过哦。那么在啊序号二就是93条之二，啊，这个就有一些差距啊，93条之二是保留条款嘛？好，那总共有，审查会保留委员许志杰等四人所提修正动议，所以这一条是保留了啊、哦。但是许志杰为你又这个条又进入二读，你那你所谓在委员会保留的部分，你是要撤案还是要用你哪一个版本来讨论？好，那就用进入二读的来讨论喽，哈、哦，对不对？哈、哦，对不对？对，用进入二读的。那来，那我们就宣读一下啊，进入二读93条之二跟委员会两个版本的条文。委员许志杰等19人提案第93条之二，被告犯罪嫌疑重大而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必要时检察官或法官得进行限制出境出海，但所犯系最重本行为拘役或专科罚金之案件，不得进行限制之一，无一定之住居所者；二，有相当理由足任有逃亡之余者；三，有相当理由足任有湮灭、伪造、变造证据或勾串共犯或证人之余者，限制出境出海应以。麦克风没有声音。限制出境出海应以书面记载下列事项：一、被告之姓名、性别、出生年月日、住所或居所、身份证明文件编号或其他组织辨别之特征；二、案由及触犯之法条；三、限制出境出海之理由及期间；四、执行机关；五、不服限制出境出海处分之救济方法。除被告住居所不明而不能通知者外，请向书面致辞应于为限制出境出海后6个月内通知，但于通知前已讯问被告者，应当庭告知并附予前项之书面。前项前段情形，被告于收受书面通知前或知经限制出境出海者，亦得请求交付第二项之书面。委员会通过条文第93条之二，被告或犯罪嫌疑人犯罪嫌疑重大而有下列各款情形之一者，必要时检察官或法官得进行限制出境出海，但所犯系最重本行为拘役或专科罚金之案件，不得进行限制之一，无一定之住居所者；二、有相当理由足任有逃亡之余者；三、有相当理由足任有湮灭、伪造、变造证据或勾串共犯或证人之余者，限制出境出海应以书面记载下列事项：一、被告或犯罪嫌疑人之姓名、性别、出生年月日、住所或居所、身份证明文件编号或其他组织证别辨别之特征；二、案由及触犯之法条；三、限制出境出海之理由及期间；四、执行机关；五、不服限制出境出海处分之救济方法。前项书面致辞应于为限制出境出海后1个月内通知被告或犯罪嫌疑人，但住居所不明而不能通知者不在此限。前项情形，被告于收受书面通知前或知受限制出境出海，亦得请求交付第二项之书面。宣读完毕。好，来，就请各党团表示意见。来，好，来，请黄委员。上次在委员会审查的时候，
我有请法务部啊，去针对限制出境出海这样子的一个事由啊，回去再 review 一下哦，在犯罪侦查上面，那是不是够用哦？因为我现在担心的状况啊是什么？我现在担心的状况是说，在你们前阶段已经有法定的拘提事由，或者是进行拘提的事由哦，那你拘提的到当然没有问题嘛，你人抓来了以后，那看接下来移送是不是要请求申请羁押，或者是要做什么样的强制处分，检察官都可以做得到。哦、那但是当你人、哦、就是说，有拘提或禁提拘提的事由的时候，你人未必都找得到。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现在只有了这三款事由，能不能够有效的防止他人跑了？这个是我关心的事，因为之前在台湾出现的一个状况，就是说有一群人来台湾到处骗啊、哦，商标贼，然后去骗那些小的眼镜行，受害的人非常多。那等到后来要去抓他们也抓不到，后来才发现人已经跑回香港去了。啊，我们现在跟香港彼此之间的状况，我想次长很清楚了哈、哦。那所以我只是。93条之2，我事实上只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哈、哦，法务部认为你们这些事由，已经够用了，我会尊重法务部的意见，我不会鸡婆啦，哈、哦，要再帮你们去加什么样的事由。那第二个事情呢，是上一次在讨论的时候，哈、哦，就是说，你限制出境出海事前先做这件事情没有问题，因为它有它的紧急性。跟防止逃亡的必要性，但是你一旦限制了以后，那你到底什么时候要通知人家？那上次讨论的条文就纠结在说啊，你6个月才通知人家，这个时间太长了啦。所以时间太长的事情是说啊，我到机场才知道我被限制出境，这蛮荒谬的事情啊。然后我记得上一次在委员会审理的时候。应该有请移民署的吧，表示意见，好像是按照现行法令的规定，如果有限制的事由的话，如果有他应该在上在网络上面，他们就有去做一个记载。那你这样子会造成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啊，因为一般正常的人呢，他不会常常上网去查。那我们所担心的哈，譬如说你们说啊，6个月有必要是侦查的密行性嘛，有一些诈骗案件，但是真正在搞诈骗集团的人，他们反而自己会常常上去查，等于是这个制度有一点扭曲啦，等于是我自己没有意识到被限制出境的人，我要过了6个月我才会被通知，啊，我很有可能到机场的时候才赫然发现说哈，原来我被限制出境了。那我们真正要防的那些坏人，反而自己常常会上去查，会就可以提早知道。就是说，这个制度上面，我上次对于93条之2，就是我有两个比较concern的意见。那我不知道说，现在法务部你们在考虑了以后，现在的立场是什么？好，来说明一下来。跟主席还有各位委员哈，说明就是说。其实这一个有关6个月啊，是针对那些啊，这个啊，被告住居所不明而不能通知啊。那么这些书面啊，要在至迟在出海后6个月来通知啊，因为我们需要有6个月的这密行侦查的一个时间。那其实这个部分，刚刚委员也有提到过，那现在跟现状的实务上的运作、啊，像那个入出境啊这部分，他们是我们一通知啊，他们就会通知这个受限制人，所以这个如果这个法案如果我们通过以后啊，我们有跟入出境管理局来已经有沟通过，他们那个作业办法会修改，也就是说我们通知他们以后，他们去实施执行了、啊，但是他们不会及时去通知这个受限制人啊，这个部分我们会做这样。但是已经通知他被受限制，我们不通知及时。
把通你们会通知入出境管理局嘛，所以他就不会让他。他以前是要及时就通知，现在没有，现在就是说会尊重我们，他会在我们也是这是六个月的时间。哎，那我们是不是市长补充？好，来。院长、各位委员大家好、哦、那就相关的细节、哦、我再补充做点说明、哦、有关刚才那个黄委员、哦、他所这个关心的这个事情、哦、就是第一个就是说目前、哦、我们第一项、哦、有三款、啊哦、那这三款是不是够用的一个问题、哦、那因为这三款、哦、是目前我们刑事诉讼法里面、哦、有关于这个相关的这个拘提啊、哦、以及羁押的这个相关的要件啊、哦，那当然就这个刑度而言、啊、那羁押来讲的话他要五年以上的犯罪，但是因为限制出境他不需要到、哦、这个因为他侦查还在这个侦查当中嘛、哦、那也没有必要说把刑度拉得那么高了、哦、所以因此在这个第一项的本文里面、哦、他这但书有讲就是说所犯是最重本刑拘役或专科罚金以外的案件、哦、不得限制之，那除此以外、哦是可以的，因此就这个要件而言我们认为是目前是够用的。那第二个对于刚才这个黄委员所关心的就是说有关于这个六个月的这个时间，那跟委员报告就是有关于这个六个月最主要是考量到就是说检察官在侦查中他需要有一段这个密行侦查的这个时间，那所以这个当时才决定是六个月哈，那跟院长报告就是说，这个六个月其实是有在委员会审查的时候是有不同的意见呐哈，包含有一些的委员哈，他们也都有不同的看法。那当时呢，在这个协商的过程当中啊，那个奉招委的指示啊，我们也请这个徐委员哈来协助哈，整合院部哈，还有相关其他不同意见委员哈，像周委员也后来也同意了哈，就是说多以这个六个月的时间哈为准，给检察官有一个六个月的一个密行侦查。那但是我这边哈还是要特别说明的，就是说六个月哈是就是说检察官做六个月之后呢，因为侦查中哈总共哈。可以不需要延长的时间是八个月，那在93条之三的那个部分哈、哦，那等一下会再说明。那也就是说，检察官做了六个月以后还没有期满，哦，那你最后剩两个月，你就要立刻来通知哈、哦，这个被告，哎，就是说你还距离哈、哦、快要届满之前两个月，就要立刻来通知被告，而且是要书面来通知被告，让被告哈、哦、他有一个哈、哦、得到权利救济好、哦、的一个机会，哦，那除了这样的一个密行侦查的需要以外，刚才黄委员也特别有提到，就是说有一些哈、哦、很可能是他自己主动哈、哦、去上网哈、哦、去查，或者是有一些被告他可能是要出国哦，那他已经哈、哦、就是主动的获知了说他被限制出境，那这时候因为已经哦没有办法达到了密行侦查的目的了哦，比如说检察官在侦查中有把被告传来讯问。啊，你既然都已经把被告传来讯问了，被告就知道说已经被侦查了嘛。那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检察官是要主动告知说，哎，你已经被限制出境了。那除此之外呢，就是如果是这个被告哦，他要出国哦，那在海关啊或出境的那边哦被挡下来了，那这时候呢，他也当然就知道说，事实上他已经被限制出境了。那像这样的一个情形，检察官也必须要告知他。所以有关于告知的这个部分啊，我们是做这样的一个处理哦。那就于这个入出国移民署那边的一个通知哦，依照现况啊哈、哦，入出国移民法的第六条是有关于就是说，你只要是依照哈、哦、这个第一项第三款哈、哦，也就是司法机关哈、哦、来通知这个入出国移民署哈、哦、要来限制出境的这样一个案件。那入出那这个移民署他们那边哈、哦，他们也必须要主动的要来以书面通知这个被限制人啊，也就是通知被告哦。那就这个部分呢，目前入出国移民法在行政院哈、哦、正在他们的修正草案正在审查当中。那我们也有跟这个移民署那边来联系，那移民署他们的意见哈、哦，目前来讲是私底下他们提供我们的意见是说哈、哦，这个将来哈、哦。入出国移民法就这个通知的部分啊，并不见得一定要修法，他们只要处理那个他们的一个通知的作业规定哦，一样可以达到这个目的哦。以上的说明。好，来请黄委员。
我第一个哈，就是在请法务部考虑，就是说事由实体事由上面，你们觉得够用？我说过，我会尊重啦。哦，那第二个事情是在期间上面哦，真的需要长到六个月吗？因为你现在哈是处于一个让限制出境出海权利。某个程度上是人身自由受到限制的人，哦，他如果自己不主动去踹的话，你等于是最晚到六个月，我才知道我受到这样子啊的限制。那对于很多人，他们在工作行程上面的安排，一定会造成非常大的困扰。我可以了解检察官在侦查作业的时候有一定密行性的要求。但是你只是通知他限制出境出海这个受告知，因为他一定要知道了以后才有可能开启接下来的救济程序嘛。我不知道，根本就没有救济之可言啊，哦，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是不是一定要拉到六个月那么长？法务部对这件事情是不是非常的坚持？还是认为说，事实上六个月的期间可以稍微再思考一下，这个是我的。有没有好的建议？比如说大概几个月，有没有好的建议？因为你如果说搭配它到后面，就是说到八个月这样子的期间的话，我会建议说，你们是不是可以考虑缩短成最起码在一半的期间，四个月的时候，就让他受到有受通知的权限。那第二个部分，今天那个移民署的人有来吗？就你们上次在讲实务上面那个操作啊，牵不牵涉到修法的问题，还是只要刑诉过了以后，你们那边马上就可以配合？就法规上面是不是有相冲突？现在相关的移民法的规定是定条，还是需要维持六个月？因为我们做配合这样的方案期限。现行移民法是按照第六条第一项规定，经判处有期徒刑以上刑确定的，尚未执行或执行未毕者，经宣告六个月以下有期徒刑或缓刑不在此。这部分我们本身其他的东西都，我们都要根据相关的移民法的规定做相关的通知。好，对对对嘛，所以我说是不是有相冲突？我们现在改是这样。如果说现在本身，法务部这边如果说有已经有通知以后，我们以后也希望说修法这部分也修成说移民署这边不再通知。好，移民署要不要通知另外一回事？就是有两个嘛，是修改移民法嘛，是因为这个六个月以后才生效嘛，是，所以这边定了以后，他们要修单一条，要再配套，是就配套很快嘛，是，所以我简单这样讲啦，吼，就是说这里的修正还不够。那刚刚所提到的入出国及移民法第六条的部分，要同时配合修正，才不会出现法规相冲突嘛？我这样说明应该没有错吧？现在就是限制出境出海六个月内通知，改四个月，法务部的意见怎么样？跟院长报告哈，检察官的办案期限是六个月，那么其实我们对于这个限制出境，就诚如刚刚我们委员所指教的，我们也不是说每一个案件都有那个限制出境的必要，被限制出境要符合他没有一定的住居所，还有相当理由，他有一些串证过串的一些情势，还有要相当理由他有逃亡之余，我们才会限制。而且我们加以这种为什么要密行来侦查，就是说他没有，他不知道，我们利用这个尽量在他不知道的情况之下去绵密的去侦查，但是我们这里面只要他一知道，我们马上就会有一些配套，就是说我们要去书面通知他，让他有一些救济的途径。所以这六个月是配合我们检察官的办案的期限，我们希望检察官尽量在六个月的侦查期限里面，尽量把该收集的一些证据啊，尽量赶快。所以法务部还是希望维持六个月啦，应该这么讲啦啊。那黄伟坚不坚持这个六个月？没有啦，如果法务部认为他们办案上面有这个需求，我还是会尊重啦。哦，那第二个事情是，
他现在这样修，可是入出国移民法第六条是入出国籍移民署，你们自己作为行政机关，你们事实上就可以禁止出国了，根本不需要经过司法机关啊。现在条文上面是国民有下列情况之一入出国籍移民署应禁止其出国嘛？是。那主体就是行政机关做认定嘛，跟检察署那边没有关系嘛。另外第六条的第六项也有规定，按照这些相关的一些事先要通知给当事人，就是我们接到相关的一些司法机关的通知以后，我们这边入出国移民署要也各权责机关通知以后，要以书面续名理由通知当事人。啊，对了，但是我的意思是，这是两码子事嘛。第一个是第六条认定的主体就是入出国籍移民署嘛，你们自己针对第六条，因为第六条事实上那里面法规定的还蛮宽松的哦，你只要涉及重大经济犯罪或重大刑事案件嫌疑。我们以后如果说这一款如果说有修正以后，我们是希望说这个相关的条文也做对应的相对的调整，包含说像重大经济犯罪或重大刑事案件部分，我们可能会根据第十款，那款我们希望能够修正掉，根据第十款以其他法律限制或禁止出国来做处理，就把前面的事由全部做删减，跟刑事诉讼法配合就对了。是的。好，那这样子，等一下，好来，我们这个哈、哦，那个施行法嘛，施行法是六个月以后开始嘛，所以这个六个月的时间是足够我们来修一个条文的啦，那把附带决议写清楚嘛。还是要说那个入出国移民法的、啊、这样才能够完整啊一点。 好，那我们第93条之二就照许志杰委员等所提进入二读来通过，好，好不好？那该修配合修订的相关的法令就配合办理。好，来，我们序号三第93条之三，第93条之三啊，许志杰委员所提的案子，法务部是有一个建议啊，是希望在第一项啊最后几个字啊或啊犯罪嫌疑人这几个字划掉啊，那其他就啊遵照许志杰委员进入二读的案子来通过。来，请问各党团的意见？没有意见，可以接受了哈。好，那我们就或犯罪嫌疑人这几个字划掉，其余均照许志杰委员进入二读的案子通过。我们进入序号四啊，序号四93条之四啊。那么基本上，逗点的问题，这个应该没有什么问题。我们是不是也依照许志杰委员的提案进入二读的提案来通过？可以。来，等一下，黄委员来。那个第93条之四的但书啊。实际上面，怎么操作，可不可以说明一下？来，请。就是说，在那个期间有必要可以继续吗？那你的意思是说，在那样的状况下面，要另外做一个处分或裁定吗？还是，是视为上诉或上诉期间或上诉中？应该不可能是自动，所以你在那个时候会另外做一个处分或裁定吗？然后他第二个是在期间上面配合的规定是跟哪一条相配合啊？再来说明一下，次长，还是看谁来说明？司法院来。主席还有各位委员，这一条的立法体例是跟现行的316条
跟现行的316条是相同的规定。那实务上在运作上，如果已经视为撤销限制出境哦，那法官还要再通知这个移民署这边说，这个案子现在已经不用限制了。所以在这一段期间，在通知之前，他其实是有实务上是可以，就是说他去考量需不需要限制，然后如果还有这个必要的话，可以继续限制。那等于是法官一个新的裁定。那就这个转变的话，就是在法官在这个期间，就是用一个函片给这个。给入出境管理局让他们去做处理，是裁定吗？没有，它的性质上没有，你还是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因为你的本文哦，它的法律效果是写得很直接哦，是视为哦，不是可以申请它撤销哦，视为撤销就是当一做出这一个处分或是判决的法律上一秒钟，马上就发生了，你不可以。在限制我，那在判决做完的法律上一秒钟，你就马上没有任何法律上面的障碍可以再限制我。你通不通知入出国管理局，那是另外一回事哦。因为我在法律上面已经是没有受有限制的人了。那我现在担心的，其实上次我审查的时候，我有跟你们讲过，就是我担心的事情是。那个判决一对外宣示或者是公告发生法律效力以后，我就是自由人了。对，你不能再限制我。好，那你说，那在上诉的期间，如果有必要可以继续，等于是说要重做一个裁定或重做一个处分嘛？那中间的那个法律空窗呢？所以他才用如有必要的继续限制出境出海嘛，就是那个就是就跟刚那个说明一样，确实哦，这个视为撤销羁押它是拟制的法律拟制，它当然从那个时间点之后就不能够再就不能够再限制出境那样子。对，对，那从那个点，那法官在审判的时候，如果他这个案子要宣判是要判无罪，其实他是有一些可以。衔接的空间去思考这个案子一旦撤销之后，它还是法律上承认这样的效果，它必须要通，就是差不多的时间，它要通知尽管局，让他们知道有这样的事情。所以在宣判的时候，他不会这个尽管局不会当然就知道说这个人他被撤销限制出境或出海。所以在行政作业上，法官是有一个时间去可以去考量这个必要性，然后再做一个限制出境的裁定。没有，不是说哈。法院什么时候通知他，那是另外一回事啊。因为你如果是法院的通知到达他那边才生效，问题还没那么严重。现在是你在法律上，我一判决就视为撤销了，那代表的是国家任何的行政机关要尊重这个法律效力，没有人有那个权限不让我出去啊。嗯，那在这样的状况下，你又说在上诉的时候。那如果有必要可以继续，就我现在担心的是两个问题嘛。第一个问题是那个空窗期出现的问题，那第二个问题是说，那这个时候继续限制出境出海的这个必要性是同一个审判庭的法官吗？对，那我就很难了解那个法官的新政作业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我现在判许志杰说，许志杰你恐玩弄你无罪，阿姆哥我想想讲，拍谁许志杰？我认为你犯罪嫌疑重大，然后有继续被限制出境出海的必要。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完全没有办法想象这个制度要怎么操作。跟委员报告，好，来说明来，就是我们现在第二审是复审制，所以在实务上，第一审即便是判无罪，就是在第二审重新审判之后，他也可能改变那个结果。所以法官在宣判的时候，他可以综合卷里面的一些资料来做一个，就是评估哦。然后如果他认为将来就是有必要的话，可以做这样的裁定。但当然，这一条里面除了无罪，还有免刑、缓刑跟罚金，就是他有其他的这个是宣判有罪的部分，这是一审还是二审？一审就可以一支吗？一二审都有，一审就无罪的时候就可以解除吗？现在黄委员
啊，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那个空窗期啦，哦，就是啊，我只要判决确定，我就视为撤销，跟可能要执行相关他权利的问题的空窗，要怎么用什么方式来处理啦？第二个，当然上诉期间啊，有必要得继续限制出境，这个是法官的权限呐，这一点还讲得过去了。那那个空窗怎么处理？没有没有，我还要讲哦，就是说我国现行的二审，在理论上面采取复审制，根本不是这个问题的答案。我先不去跟你讲说为什么我强调理论上复审，真的有在搞刑事二审的人都知道，二审的复审是假的啦，根本就是采取续审制，但是都不要去扯这个事情。我的意思说，那个法官的新政作业到底是怎么样？就是因为你把他绑在同一个法官，就会变成是我宣判你无罪。那但是呢，我觉得你还是犯罪嫌疑重大，所以我还是要继续限制出境出海。这个在同一个人的心理状态到底是怎么样，我完全没有办法去想象啊。你二审到三审的时候，你一样会出现相同的问题啊。所以等于是我们从那一次审查会以后，就是说上次委员会讨论的时候，我记得我这两个问题都提出来了，可是到今天我还是没有看到答案啊。来，这个其实是一种啊，因为我们还有审级制度嘛，所以，虽然譬如说一审的法官他很自己的心证认为应该是无罪，但是啊，有审级制度，这个案子也有可能到二审等等会改判嘛。对了，所以在这个短期内啊，让这个被告也能够受到保全呐、啊。这样的情况就是说，刚刚提到那个撤销，就是说判无罪要视为撤销羁押，但是还是可以命交保啊，命交保。那过去在我们民事也是一样嘛，你这个案子虽然啊，你判了啊，判了以后呢，如果啊，如果你自己认为上级审哈、啊，上级审不至于来改变的话，那你就可以为保全处分嘛。那个原来有，那现在把它改成确定判决。但原来就是说有审级制度，法官会预想到，虽然我认为这个案子被告应该是无罪了，但是有审级制度，我也没有办法担保上级审一定会跟我一样。这个时候是一个短暂的继续保全嘛，所以他在宣判的时候就可以讲，好、哦，宣判的时候可以讲。那或者是说这个案子假设说宣判的时候没有讲，那在上诉以后，上诉期间也可以讲，好、哦，也可以看这个案情的需要，这样子，这样有一个短期的保全呢、啊，这样避免那个空窗期产生嘛。怎么样？如果依照这样的条文，讲不清楚，那我院长讲一下。好，来，我这样听开啊，哈，不管是王先生讲的，或是你讲的哈，就一审判无罪嘛。但是王先生讲说一审判无罪，但是我心里还觉得你这个犯罪嫌疑很重，对不对？啊，既然无罪的无罪，怎么犯罪嫌疑很重？一审判无罪的嘛。当然，一审判无罪的时候，你就应该视为解除了、啊，是不是啊？是撤销嘛？哦，撤销。对，那但是呢，检察官，你讲的是先告的时候，那是法官了。法官已经敢判无罪，当然是已经是撤销了。但是检察官在上诉，那是检察官的事情嘛？检察官上诉上期的时候，要不要在二审的时候去限制出境？是应该检察官上诉了以后就到法院去了嘛？就二审法官来决定要不要限制出境嘛？因为是不是这样？所以那个地部分，第一个部分你认为是你刚才讲是你是吧？你是自动的吧，还是怎么样？然后上诉的时候你要裁定，还要裁定吧？对，那是正式的一般的限制出境了，这个只是过度的保全而已啦。怕在对啦，双击啦，对啦，中间这要双击嘛，对不？啊，你要对啊，就是这嘛，啊你起码。你也判无罪，你讲我你给他造起了，哎，那检察官嘛，检察官上诉就是，检察官可以提嘛，检察官可以提嘛，那是检察官什么时候提？他们有空窗期嘛，对吧？啊，王院，伊法官应该是安尼啦，哈，就是讲法官，咱以这个新政
你若讲有百分之百的证据，伊就是有罪无罪，伊足清楚。对，啊，但是法官有当吼，有当法官伊心理状态有一点啊纠葛，就是讲，啊，这干嘛不就法律人？不，伊这是这个纠葛。其实这个是有一些法官真的是这样，就是说他判他，他觉得他的证据不充分，不是他觉得他的证据不充分，所以他要无罪推论，但是他觉得他还是，他判这个无罪呢，其实他心里也觉得说他的证据是不充分的，啊，那还是有可能，就是后面。真的是他不确定二审他一定会无罪、啊、但是他用无罪推定他无罪推定他现在证据不充分的时候他还是要先判他无罪、哎啊、所以这个这中间其实我们都当作法官是百分之百很清楚这个案子在判，但是真的是证据经常不是百分之百充分的时候就有可能会有这种现象发生。好，来请蔡次长来讲的那个关键，他是说这样下去会有个空窗，因为你如果是判无罪下去，刚刚秘书长讲，你如果没有同时宣誓，他这个事实还有继续限制出境，就像我们给他交保一样，判无罪还是有给他交保。所以这个情形，就我们检察官来讲，我们也会促请法院，他在判无罪，如果说我们当然不知道他判无罪，即便他判无罪，我们促请他这个限制出境还是要继续限制。委员讲的就是说这个东西要从什么时候算，如果他视为撤销那就断了，那你在将来在上诉期间，那这一段期间他就跑了、啊、那以检察官来讲，我们认为这个被告要起重大的犯罪，我们还继续要把他限制出境，我们就会促请法官要注意，你将来在宣誓判决的时候，你要如果说你要给他交保，你要给他限制出境，要继续限制出境，是这样的情况。好，来黄委员。因为、哦、我老实讲哦，就是说这条文设计的那个职权主义的色彩哦，就还是太重了啦。就是说啊，你怎么会法官依照职权去斟酌？就是说刚次长哦讲的那种操作的模式，假设哦，就是说今天在法庭在做判决宣誓的时候，当庭是有实质的法庭活动。我讲的是有实质的法庭活动，不是出来念一下就 game over 了哈。是出来念的时候有实质的法庭活动的话，那你条文就是说基本上面设计起来是不是啊？到底有必要没有必要？那应该是由检察官当庭去提申请，而不是法官他职权发动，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就是这不是以前职权主义在搞的事吗？就是我现在判他无罪，就是我法官在证据法则上面认为他是没有罪的嘛。啊，你如果说啊，检察官要依法提起上诉，我们不服，然后当庭向法官做申请，然后让法官当庭斟酌去做宣告。那刚刚那两个问题，或者啦吼，可以取得某一个程度的 balance， 但是绝对不是像现在的条文写成这个样子、啊。这个黄委能不能建议条文应该怎么修正会比较完备？那个厅长，你要不要把416条再讲一下？因为你们这316。因为他这个就是说我们是去预防一个例外的情形嘛，你总不能说没有一个特殊的机制，如果还是有限制出境的必要的话，你总是要给法官一个裁量的法律规定，除非我们认为不需要在这边规定，法官就当然，我这个案子我纵使判无罪了，我的判决写完了，那我还是有这个权限去给他限制出境，除非你要承认法官的权限到这边，那我们就不用规定，不然的话你这个单书还是有可能是在特殊或例外的状况下有它存在的必要性。好，来秘书长。对，这个有这样的，我们可以这样讲啊，法官可能更勇于判无罪了，的话，他想到我一无罪就他就溜掉了。不啦，啊，有这个保全的话呢，无罪以后，好，无罪以后，哎，那有省级救济嘛？因为我们现在是有省级救济的制度嘛，所以给他短暂的保全。那刚刚黄委员提到说，要不要检察官来申请？那在理念上是很好，问题是说，
法官在做这些宣判的时候，检察官不一定到场，好，不一定到场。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检察官申请，他可能还会有点，除非你申请马上就宣判哈，啊，否则这个还是会有一点空窗啊，这样。好，来段委员，我不晓得有没有误解哈，其实这个条文里面讲的是三种情形，一个是上诉中，啊，你上诉中，上诉中就要表示是向上级法院提出嘛，嗯，对不对？是向原审。原审。嗯，原审提出。那如果像原审，他是表示他不是当庭嘛，就是在上诉期间跟原审都不是在当庭嘛，那你为什么要由原审的法官来做？他为什么不能见？见还没有，见还没有到上。现在原审。没有走卷，所以包括当庭就是他在判决的时候就预知，或者是在上诉前没有的顶缸，在上诉期间嘛，就是不知道检察官有没有上诉了，但是在上诉期间嘛。那第三种就是说他在已经上诉了，所以三种状况都包括在这个条文里面。来，次长。我想这个不是独创的，这一条是抄316条。其实事实上316条就是羁押的被告，法官也是一直他无罪，但是在有一些必要的情况之下，他也是视为撤销羁押，但是在上诉期间或上诉中，那么他可以必要情形变得继续羁押之。这里面有跟黄委员报告，就这里不能再插一个检察官去说啊去申请，这样就断掉了。因为本来法官他当然今天我要判他无罪，基本上如果都没有人说什么，法官说我就是新证就无罪，他再去加一个国委续雕，当然那是违背一般的一个场景。但在这时候我为什么强调检察官他的积极功能？因为检察官看法官在审理的过程里面，这个案件我认为要有罪，但法官看起来要判无罪的模样，我就在这个过程里面要积极要去促请。你啊，不是啊，我看起来就是要判无罪，我当然判无罪人就跑了、啊。你如果视为撤销那个断点，委员刚刚有讲，你如果这里面不是让法官直接有一个机会，就像316条，我要继续羁押他，那法官当然自己也判得毛毛的，他也有可能啊。很重要的人犯，一判下去，他视为那个限制出境解除，他就跑掉了。只要一视为撤销，马上机票买了就跑，所以。我是认为说这个是316条，很明显跟这都完全超过来的啦，这部分是没有问题。比较具体啊、哦，提建议的哈、哦。我老实讲了哈、哦，就是以316条写成这个样子，作为帮现在的这个条文当做理由，我是比较难接受了哈、哦，就是。316条，你如果真的要问我的意见的话，我认为那样子的设计啊是有问题的。那第二个哈、哦、是法官在这个案件在进行审判的时候，不仅仅哦是制度上面的要求，我们也应该要期待法官在处理的事情，就是他心中的那一把秤，就是以证明度的标准，检察官的举证有没有到那里，来作为有罪无罪。认定的依据，而不应该再去考虑其他的事情。所以，刚秘书长讲说什么啊，这样子能够促成检察法官比较敢判无罪，我是老实说，我是不太能够接受这种论理了。那第二个事情哈、哦，是说在具体上面，你可能是因为说在现在的法庭活动上面宣判的那一天。检察官不一定会到庭吗？还是通常不会有检察官到庭？不一定。对嘛？哈，那所以没有办法马上及时做出反应出来嘛。但是这种案件哈，检察官就是一定要到庭，因为他看这情况有意义，或是说有必要性重大的案件，他一定要到庭。不是，那我这样讲好了啦，哈，就是说，如果把它设计出来的哈是，在。但书上面我们条文设计上面的规范就是原则上我还是视同当然撤销，但是呢如果到庭的检察官提出申请的话，则这个时候
在他申请审理的期间当中，限制出境出海的效力是延续的，也就是他会比较像是在像类似像定暂时处分前面的紧急命令的效力是一样的，就是原则上是视同撤销，但是检察官一申请以后，在法官做出裁定以前，限制出境出海的效力是延续的。那什么时候会做决定呢？也不会拖太久，就是针对检察官的这个申请，法官一做裁定，裁定是继续要让他限制出境出海，还是认为没有必要，从那个时候就可以做出决定。那这样子你就不用去担心说有前面那个空窗的问题。所以文字应该怎么修正？没有啦，现在先把那个运作的模型吼，拍谁？我打院长报告这啦吼，就运作的模型，大家讨论有一个共识以后，再来下也看给模型。如果连运作的模型他们可能都不太赞成的话，你都没必要去下黑了嘿。好，来那个司法院来。主席，那个我可不可以有个建议，就是说这个黄委员所担心的所谓的空窗的问题，我们用注意事项跟这个函释的方法把它补起来，就是说，就是提醒法官注意了哈，因为实务上现在这样操作，包含316条，并没有发现问题，就是实务上316条的操作，它的文字是一样的。那法官在宣判的时候，他也可以做这样的考量，就是我们把可能的这个相关的注意事项把它定清。不好意思哦，我针对你说316条的操作在实务上面是没有问题的这件事情。这一件事情我现在没有办法当场马上接受你所说的了，理由是说啦，在跑掉的那一拖拉股人当中啊，法院当初如果真的有做这件事情的话，人会跑吗？好，来现场报告，刚委员那个讲法是非常好，问题就是说我们检察官在这里没有申请权啦。啊，这样的，我给你申请权啊！我知道，现在目前来讲，检察官在这个机制里面是没有申请权。就是说这一部分哦，我是跟委员报，就是说这个法的整个体系哈，我很赞成黄委员的他这个理念。但是因为目前来讲，就像那个现在既然司法院的316条哈，目前这样的情况在运作是没有什么挂碍的话哈，先暂时这样啊。啊，因为这个文字上里面，法官虽然当这里面有一点职权运作跟自己的心政有点违背的这种情况，但是这时候我常常在讲，就是说，因为是检察官的促请他注意，这里面有检察官促请他注意的，哦，那这样的情况，法官在检察官促请注意，他认为没有必要，我就不做这个让他继续限制嘛。但是当法官认为说，哎，检察官讲的也蛮有道理的，然后他来做。继续限制出境，这样就能够无缝接轨，这样才不会有一些空窗了。来，那我现在要跟那个次长交换意见，是说，我们现在的刑事诉讼法，我自己过去对一些案件的观察，就是说，程序该有的保障都保障，那无罪推定要贯彻。这些我都赞成啊，但是我就很受不了说，就是说，在审判期间哦，被告的保全这件事情，我老实讲，责任常常分不清楚了。所谓责任常常分不清楚，从检察官的立场我可以了解，在审判程序当中我也没申请权，啊，法官职权发动，啊，关我什么事？我最多也只是促请他注意嘛，那还是一个辅助的角色啊。从法官的立场呢，是啊，我是一个中立的裁判者，我不是一个犯罪的追诉者。我们对法官期待的是一个中立的裁判者。那中立的裁判者在审判的活动当中，他竟然还要依照职权去考量被告人身之保全这件事情。我就是说，这个在刑事诉讼程序里面，我自己的法律确实真的太混乱了。好，你回到这个案件里面哦，就是说。当权责搞不清楚的时候，出了事啊，就不知道找谁负；出了事就不知道找谁负责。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回到这个地方来，就变成了是说，让你们有申请权，然后在你们申请做裁定以前，那个限制出境的效力，
能够继续延续下去，啊，时间也不会太长。那这样子的制度设计不是比较好吗？哎，你们现在维持这个奇怪的设计，然后说要用注意事项去处理，我都不知道你们要怎么处理，啊，怎么样？这个侯委员，那你这样的建议其实还是又回到原来，如果我现在我的新政是无罪的话，那你来申请，我保留给你检察官申请这个申请限制出境的这个权利，那我法官如果是要做无罪的决定的话，那我不是还是要驳回你的这个申请？谁说要同一个法官？不同法官就没有当场处理的话的空窗期啊？没有啦，你一申请了以后，限制出境的效力就延续嘛，在几天之内你必须要对他这个申请做裁定嘛，所以你延续他不会跑嘛，你延续他就不会跑嘛。但是你说啊，多限制他的那个效力啊，也不会申请，也不会延太久啊，因为最后你还是要有个法官去下裁定啊。啊，这有空窗期的，那个就断点了。哪有空窗期啊？什么时候有空窗期？申请申请的时候就有空窗期了。空窗了啊，因为那个检察官不是啊，那我不是说你宣判的时候就当场申请了啊？啊，他当庭吃香了，啊那个。啊，你当场提出一申请了以后，就给你一个冻结的期间啊。哎，看你接下来做你的那个申请的裁定的审理，要下十天还是二十天呢，啊？这样问题不就解决了，完全无缝接轨啊。这个在体力上可以说，我这个法官我做了这个判决，然后现在要不要再给他申请限制出境出海，要另外一个法官来做决定吗？这个为何不行？哪里啊，我请教你啊，就说你现在没有啊，你坚持的立法目的是什么？你要搞不要包判审判审，我就说你现在黄委员，你要贯彻的你的立法目的，你要保护的立法意旨是什么？我说清楚嘛，已经是无罪了，那你把它撤掉，撤销他的第一个哈。当他做无罪判决的时候，我们在制度的设计上面就要去考虑一个问题，就是当检察官他要提上诉的时候，限制出境出海的效力要不要让他延续？我们现在的讨论的，大家针对这个答案都是 yes。好，第二个，大家会不会担心说，在空窗的时间他跑掉，大家也会担心嘛，所以才在处理这个问题嘛。现在这个条文的规定，它最大的问题是，你一判决的时候就视为撤销这一件事情，跟他后来在申请的时候，或者是后来法官依照职权去处理的时候，它会出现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空窗期的问题。那第二个问题，大家在担心的就是法官新政要怎么作业的问题。好，所以刚刚所提出来的解决途径是分成这两个问题，个别来加以处理。第一个，不要有空窗期的问题。那我刚刚就讲了，在宣判的时候，同时给检察官申请权，检察官一申请，那个限制出境出海的时间就继续往后延了嘛。那看你要十天还二十天之内去做裁定。那第二个，你要处理的问题是说，那这个时候那个法官他的新政作业上面能不能够对于检察官这样的申请做出一个公正的裁定？那如果你担心前面那个法官如果由同一个法官来做裁定，他的新政作业会受影响的话，那就换另外一个法官来处理啊。那针对这两个问题，你所处理的方式跟策略是不同的。那你如果认为说哈，没有必要再耗费那些劳力时间费用，我也不担心那个法官的新政会受到污染，继续让那个法官审理就好了，那也不构成你让那个检察官透过申请的方式让他限制出境出海的效力延长。那你只是在处理第二个问题上面，你认为不需要换法官，同一个法官来做裁定就可以了。那个院长，我讲一下。来，总教官跟我讲，现在判决的这个法官判无罪，他是基于他整个卷证调查之后，他决定判无罪。现在我们要决定要不要限制出境出海，是93条之二那三款事由，不是他有罪无罪。我们考量是他有一定的住居所，考量他有没有相当理由去逃亡，或者有没有其他去足认为他有串供灭证之余，跟他有罪无罪是无关系的。所以为什么不能够原来的法官去做裁判？来，我讲一下。
不，我很简单回答周法官的问题啦，就是你要可以啦，你要同一个法官做裁判这一件事情，我不会完全反对哦。但是刚刚周委员针对那三款的事由，可能漏掉了93条之2第1句哦。93条之2第1句不是只有无一定的住居所、无相当的理由哦，在任何一款的事由里面的一个前提就是被告犯罪嫌疑重大。这个是所有事由里面的共通前提啊。黄云，那我不是又绕回来了吗？不是又绕回来说他这个法官他是无罪的新证，那你怎么去期待说另外一个法官他认为他犯罪嫌疑重大，认为他有限制出境出海的事由，然后容许他在这个空窗期去做限制出境的这样一个决定？不会啊，你交给另外一个法官来加以审理的时候，那就看检察官所提出来的申请事证啊。现在请柯委员讲话啊。啊，因为他已经几手几五次了。院长只是因为要主持人家公道，不是帮他一讲，帮他讲当然无听嘞，你讲了个还讲。啊，你坐你过来边看看。无，那因为不是你哦，我跟你讲，你都知道。对啊，咱大家拢明眼人了哈，我是尝试着要来解释大家的问题，看怎样改管嘛哈。93条之2那个限制出境理由，当然很清楚嘛，啊，逃亡串供啊，或是这个重罪嘛哈。那你在这个地方来到这个时候，就是要如何无缝接轨嘛？所以你一定要有弹书嘛？啊，这个弹书应该是给先办那个法官用的嘛？这样子解释才对嘛？你想说这弹书个还另外接个来哦，那还要申请，那有时间的嘛？那已经有空期嘛 ？OK， 那现在黄国昌，我们再讲到一个检察官是不是有当场提出嘛？检察官通常。是收到判决书以后再考虑要不要上诉嘛？因为收到判决书以后，一审也有不上诉啦、啊。你有没有什么好那个限制出境嘛？检察官东西收到判决书以后才考虑他下一步同行为嘛？当然会有空窗期嘛。那现在就是说，避免所以他第一个视为，但是后面就是就马上给他，如果必要嘛，得嘛。所以这个是，我想这个写法是。五月九日的时候，法官也是直接先出境嘛。啊，这样更另外一个，检察官要当场出声，当场申请这个问题，还是检察官可以当场宣判的时候，他可以讲说，要提醒法官啊，你这个要把他先出境也可以啊。那我现在是要怎么弄？先讲清楚，买个狗来狗去，我们改观这问题，不要那改观啊，文字这样对不对？就是这样问题而已，否则大家不是在比法律常识，比要无无天马行空的、啊，也不是院长说帮他一起讲，哎，蛮丢了。我们请柯，慢有学问啊，我们要解决问题嘛。柯委员来提文字修正，让大家参考一下。文字就是照这样啊。好，你的建议是照现在的文字。可以断的嘛。好，阿内赛我，阿伯上来。没事，大家改嘛。徐委员呐，还讲着啊，因为，我那个人伊举手举啊久啊，等下你讲我无尊重你啊，你敢无尊重我？我来尊，我讲这没事，你万一没事安爽啊？你咧坐我边啊，我拢无看到你啊。我也无看。来啦。其实刚才国昌兄提到是检察官可以再提，那我刚提的其实是那个是新政问题。我说法官为什么心里会纠葛呢？是新政我们其实本来就有一点疑问的哈。为什么后来我们要定那个大法庭？因为就是检察官的新政有时候不一样啊，所以检察官我在讲新政的确是罪证没有100%的时候，法官他真的是新政会有问题啊。那他从罪证要判你有罪，他判不下去，他认为说他就是要判你无罪啊，因为罪证不足。但是他又怕你，刚国昌兄弟很多人跑掉了，他如果判你无罪，马上释放掉，他就跑掉了。所以他为了他罪证不足判你无罪，但是他又怕你跑掉，判你继续羁押，我觉得是合理啊。所以我们就是说要看案件嘛，严重的当然是他就必须这样处理啊。好，那我们来处理了啦哈。这个业务单位还有没有最后补充？好，来秘书长。就是说，刚刚那个柯委员提的哈、完全正确。这个条文呢，就是让法官来决定，然后检察官如果这个案子是重大案件，检察官有来听判，他可以当场跟法官提醒，促请法官来决定。好，
出庭法官来决定了。那如果说这个案子呢，看情节可能先撤销羁押，但是后来有什么样的积极的事证，说这个被告可能会逃亡啊，有其他的情况，法官可以在上诉期间内啊，再另外下裁定，做必要的处分啊，做必要处分。所以，应该是这样比较对。那，检察官申请当然就是说，刚刚黄委员提到，我们在目前的强制处分里面哦。在审判中没有由检察官来申请的，那，我们到底是要给法官依职权来做一种当机立断的保全，还是要给检察官来支配这个被告的自由？这是两个问题。那比起来，应该是由法官来做，好，比较符合实际的。所以我刚刚特别提到柯总召这个见解，我们都完全同意了。依照现有的条文，好，那如果行政上，应该不至于有什么特别问题，但我们刚才提到行政上我们会提醒法官来注意的，这样。好，那序号是哦93-4，哦，我们就照许志杰委员进入二。对不起哦，我无法同意，我会提修正动议。没关系啊，没关系，你再提修正动议。这怎么提啊？啊，先保留哈，这先做声明啊。来序号五。七号五，来，七号五，我们就宣读啊，七号五来。委允许志杰等19人提案第93条之5，被告及其辩护人得向检察官或法院申请撤销或变更限制出境出海。检察官于侦查中亦得为撤销之申请，并得于申请时先行通知入出境出海之主管机关，解除限制出境出海。侦查中之撤销限制出境出海，除依检察官申请者外，应征询检察官之意见。侦查中检察官所为之限制出境出海，得由检察官依职权撤销或变更之。但起诉后案件系属法院时，侦查中所于限制出境出海之期间，得由法院依职权或申请为之。侦查及审判中法院所为之限制出境出海，得由法院依职权撤销或变更之。好，我们就因为后面两个案子也都是许志杰委员所提的修正动议啊，那啊，要不要撤案？后面两个哪一个？就是啊，审查会的结果啦，跟审查会保留修正动议都是许志杰两都是他提的，变成三个案都是他提的嘛。所以说我们就以进入二读的案来讨论啦，好了，进入二读这边为主。好，来大家表示意见，没有意见。来，请黄委。那个93条之5在处理侦查中撤销限制出境要征询检察官之意见嘛？那审判中嘞？来说明一下，审判中呢？啊，审判中呢？什么叫审判中？也是一样。那个黄委问的问题。侦查中哈，因为我们是因为侦查的需要。对。所以我们在征求那个没有问题。他说审判中呢？那审判中就有那个。那司法院这边呢？审判中很长哦，要准备程序有一个哎。好，来，请跟那个主席还有委员报告。像这一条其实是仿107条羁押体例。那羁押中，因为目前的羁押的一个制度，必须是检察官申请法院来准许羁押。那如果要撤销羁押的话，那除非是检察官申请撤销，否则法官在撤销羁押的时候，原则上就是要征询检察官的意见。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设计之下，我们在设计这个限制出境的时候，我们如果是侦查中的撤销，因为在目前依照前面的那个93条之2的规定的看，93条之2的规定跟之3的规定看起来，除了第一次的决定是由检察官来决定之外，他其实延长的时候还是会由法院来，必须申请法院来许可才行。所以如果要撤销，法院要撤销的话，基本上也要征询检察官的意见。这个设计是这样来的，它理念是一样的。实务上呢，这样子的哈，这样子啊。那个实务上是怎么样？如果大家觉得这一条还有疑虑哦，我们就先保留；没有疑虑，我们就让它通过。因为
现在我们总共有八条嘛，好，那剩三条我们先乱过一遍哦，然后回去再想一下，那党团有修正条文可以再提出来，下一次我们再讨论嘛，现在已经保留一个条文了嘛，好，来，那个我最后问一个问题啊，就是在审判当中哦，被告的保全依照现行的刑事诉讼法是法院的责任，不是检察署的责任，我这样理解对吗？所以如果重大的犯罪在审判过程当中人跑掉了，该负责任的是陈审的法官跟司法院，我这样理解没有错吧？是吗？好，请秘书长说一声是，说一下，司法官的跟司法院没有关系啊，个案司法官也算不见得，但是在现行刑事诉讼在审判中，强制处分确实是由法院来决定。当然了，对的，所以跟检察官，所以他说是啊，跟检察官一点关系都没有，你就跟他讲是就对了啦。但是不能说是司法院的责任，这样会觉得司法院可以干涉。不是啦，不是，是法官啦，法官个案法官的来，那93-5，对啊，对，就依照。保留，对啊，刚刚你们不是承认了说审判中也要征询检察官意见吗？刚刚我听起来不是这样，所以在审判当中要不要撤销限制出境不用征询检察官意见，完全不用征询检察官意见，一定是何以庭、啊、这样有没有问题？那我讲一下，对不起，我不同意。嘿，好，一定何以庭的法官说哦，当何以评议以后说哦，解除限制出境，他这个是法官的权责嘛，对不对？那检察官也是听的时候他反对，那个是不影响法官的作为嘛，对吧？应该他是判下去的时候检察官也说哎、欸、不晒，他这是不影响他的作为嘛。好，那我们这一条保留是不是这样？他判下去回应一下，这是法官的职权的嘛，因为法官跑了就是这样嘛，对不对？就是，这当然是法官的责任嘛。来，那93-6，大家同审查会通过的条文有没有意见？没有，没有。那这个我们就通过哦，同审查会通过的条文呢、啊、哦，通过。那啊、序号7啊、404张敏调至404。同审查会通过的条文是一样的啊、哦，那我们同审查会通过的条文通过有没有意见？没有。好，那我们就通过啊、哦。序号8416也是同审查会通过的条文，有没有意见？没有。好，那这个就那私刑法，对，那但是我们保留两个条文哦，拿给他的好注意嘛，来，不可能再有那个改变了。